们摄影团队呢来到桃园的大溪哦，我觉得一路这样风尘仆仆赶下来哈，看到呢我旁边这一位主厨哦，其实我真的非常感动哦，因为他的一个料理的过程呢，待会儿在节目里面我会跟大家分享哦。那我们先来邀请到今天的这个主厨呢，丁伟宏。丁丁来跟全球的观众朋友分享怎么做这个欧风炖肉料理。今天为大家介绍一个比较偏向于欧式的乡村炖肉。后来它其实只要用烤箱就可以帮你处理掉很多你觉得很琐碎的事情。所以我们不要再让你料理变得简单。OK， 而且就是说，我们不要就是说，每天给他讲肉瓦崩啦，虽然肉瓦崩嘛很好吃啦，控瓦崩也很好吃啦，对不对？红烧肉嘛不错啦，也是啦。我们来吃看看，他们欧洲人呢怎么样来炖他们的肉？好，来，先加点少许的油。所以丁丁，我一直觉得欧洲的这种炖肉是不是就是我们的卤肉啊？没错，只是我们都用导游，而他们很喜欢的就是番茄寿司。其实差很多可是就是它会解腻，对不对？对，后来只是口感，我们亚洲人吃习惯的酱油风味而已。后来我们肉先把它切成小块，后来再加点香料。我们今天用的香料是比较偏向于那个欧式的香料。后来通常里面的话会有意大利香料，还有像红椒粉啊，还有豆蔻粉啊，还有盐、胡椒这一类的，所以可以在自己喜欢怎样，你就可以添加进去，不用特别的去说啊，我只要临时没有什么香料，或者是一定要去买那个香料，不需要。有冒烟了，然后我们现在就先把我们的肉丢下去做煎的动作。先去把它肉的味道先封住。有啦，跟我们在卤肉也有红烧肉也是有一点雷同哦。只要先把它煎白了，把那个肉汁的鲜甜锁在里面。你这样卤的话，才不会说，肉柴柴的不好吃，然后肉味道跑到汁里面去。可是其实也还好因为我认识一个德国教授，他那个德国教授他做这一道菜更简单。他跟我讲说，我没有那种闲时间，我只要把所有东西都放在锅子里面，那个番茄汁放上去，肉淋上去，撒上它的香料，他就直接丢进去。我还要去做我的研究跟报告，我没有时间在这里做这个动作。他这种是为了提升这个食材还有这道料理的风味而已，这样子。你在等它，让它产生梅纳反应，还有就像这种焦焦的，这就是肉的风味。哇，好香哦！超香的，对不对？对。所以说今天用的肉是属于梅花肉吗？对，温体猪的梅花。而且它的肉质就是带点油，带油脂比较均匀，所以吃起来才不会这么涩。在你比较 Q 弹。对，在炖煮的时候，其实它也含油量，所以肉会比较软嫩。这样。对，我现在看你炒，都觉得那个肉好像在锅子里面呢跳舞啊，在抖动啊。其实这道菜你只要换成鸡肉啊，换成牛肉，换成羊肉都可以，很简单。好，现在都已经让它煎的表皮有点熟透就好了。后来我们等一下用这些汤汁，再去把我们的洋葱丢下来，先把它放在我们这个锅子里面。哦，难怪你要，我刚才很想问你，你为什么要用夹子去炒菜啊？是耍帅吗？原来不是，就是我们把这个肉呢，拿起来之后呢，对，锅子里面会有一些油，还有一些汤汁，我们直接用它来煸我们的洋葱哦。来，这时候我们就大胆的把洋葱加来。现在又要教大家一样西餐的 mise en place， 就是洋葱2倍的洋葱，1倍的红萝卜，1倍的芹菜。这次的就是标准配方，标准配方哈，2比1比1哦，叫 mise en place。哦，它也有一个专有名词，这样子的一个配方，叫 mise en place。后来其实我去查，它其实就是备料的意思。哦。我们再把西芹，这西芹也是我们外面自己种的，不要看得出来，因为特别刮啦。对哦，大家有听得懂吗？这个有机的东西就是你会感觉它特别的纤维很粗，而且风味很浓郁。没错，因为它晒过太阳，而且它又经过土地的那个滋润，所以虫就不喜欢它，因为咬起来那个虫的牙齿都会断掉。
曾经跟一个这个厨师朋友聊天，他就在讲到所谓的当地食材。他以前在一个饭店呢当那个助理啦，那结果好还有什么？哦，他当垫底。后来这时候再把我们的红萝卜跟我们用我们台湾当地的芋头。其实，在国外的话，他们就是用洋芋啊，就是那个洋芋，就是 potato， 马铃薯。我突然想到 potato 是虾米。后来我们就用我们的芋头来代替，其实也可以用地瓜。你想要吃这一道菜吃甜的话，你们放地瓜也很合适。这样子，把我们的番茄寿司。这时候应该是 J 嘛，哈。嘿，最后就把我们肉铺上去。哦，哇，跳出去。这锅好吃耶。后来再把我们的肉淋上去就好了。啊，他很专心的时候，我继续把这个动人的故事讲完了。然后他说，那时候法国来了一个那个米其林的那个主厨啊，然后结果那个米其林的主厨呢，居然没有带了法国的一些食材，什么鱼子酱啊、松露啦、这些大家想象呢，他居然都没有带啊。然后还有一些很特殊的菇类啊什么的，居然带着他说，走，我们来去逛传统市场，没错。所以他觉得非常的撼动哦，就是说，我们觉得法式料理就一定要是法式的才叫做法式料理。那来到台湾想吃法式料理，也一定要去买法国的这些食材。可是刚刚丁丁就讲了，台湾有很棒的这个芋头，大甲的芋头，对，还有这个地瓜，非常代表台湾的，你就不一定要用 potato。对，好了，换人再撒一些月桂叶。哦，月桂叶。好了，我们这道菜完成，之后来进入烤箱。所以都是用烤的哦。对。啊，我有一个疑问，问一下，这样子那个肉会不会干干的？不会，因为我们等一下直接用盖子盖住，做个 steam 的效果，焖在里面，刚刚肉汁就会跑到我们的蔬菜里面。那请问这个锅有没有要用特别的什么铸铁锅？有，在国外的话，通常有铸铁锅，或者是我们台湾。现在大溪隔壁就是英哥了，所以砂锅很，所以这道菜用砂锅做也是 OK 的。那当然用铸铁锅，它重量更重，使那个效果会更好，因为它会把水分锁在里面。对，没错。好，我们赶快送到烤箱，因为我迫不及待想要尝尝看这一道是要2个钟头，对不对？对，要炖2个钟头。OK， 好。猪肉不是蛮久，好久哦，好久。后来这时候我们加一点2粒干。其实在加的时候，我实在是忍不住。好吃吗？没有试试看。我本来以为干干的，不太会，不太会，因为这个肉质很软嫩。他已经忍不住了，有这样的来宾呢，很好吃啊，而且是吃它的原味啊。后来但是就是要搭配那个里面的汤汁这样。那我再挖一个红萝卜好了。好甜哦，真的都锁在里面了。对啊，就是吃它的基本的原味这样。所以我们可以这样子炖菜，你只要换任何的根茎类，像你可以用白菜试试看，或者是用一些像大头菜啊、地瓜，而且还会生一些汁出来耶，那可以沾面包吃，对不对？对。哇，我真的是太喜欢 C House 的这个丁丁主厨了哈。我相信观众朋友看到呢，丁丁跟大家分享今天这2道呢，充满了这个欧洲风味的这个料理呢，应该会很喜欢。虽然您在荧幕前面吃不到，但是厨娘替您吃了。谢谢。一定要尝试看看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很谢谢丁丁，也谢谢观众朋友的支持，我们下次见喽。丁丁，谢谢。不会，谢谢，拜拜。